给你。哎，我现在要教你了，宝宝。没有我，你要我再给你。你要我？没有，我现在要摆出来，我现在就要了。好，来，宝宝来。好，来，我先问你，这样是单数，一个一个是单数，这样懂不懂？来，先放到这边，我还没有完，还没有完，我是要一个往上加。好，那现在两个是双数还是单数？单数。两个。双数。对，只要可以变成二，两个两个的，就是要双数。好，来，那你看啊，如果这样子，现在这样有几个，宝宝？四个。四个是双数还是单数？双数。双数，很好。但是是红标啊。来，那这样子有几个了？一二三四五六。六个了，六个的话是双数还是单数？双数。因为它都可以两个两个在一起，对不对？好啦，那我们现在再加两个，六个再加两个，变成几个？双数。对，变成几个了？是双数。是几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八是双数，对不对？好啦，那我现在问你，这样是几个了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。十个是双数还是单数？双数。双数，很好。那妈妈现在教有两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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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叫做双数。好了，那在十以内好不好？妈妈教你啊，来，二二四四六六八八十十，每次跳一个号码就变成双数了，对不对？好了，二是是二。然后二下面是三，对不对？跳过三变成四，四就是双数了。然后呢？五怎么会是四？再跳过五的下一个是什么？六。对，所以二四六，再跟我讲一遍。二四六，二这里有二四六，你要看妈妈手前面。你要看妈妈手前面这里，二二四四五六六八八。十，再来一遍，来，二四六八十，都是双数还是单数？双数。双数，再来一遍，二四六八十，二四六八十。那英文的话是多少？等一下，英文的话多少是 even number？ 我就在这了，妈妈在破了。嗯嗯嗯，哈，对，因为它没有破，它是本来就一个洞。为什么？对，来，宝宝你坐好。可是是破了。没有，来，我记得以前是开的，我记得以前是关的。待会再跟你解释。妈妈现在问你什么是 even numbers？ Even numbers， 现在讲英文了。Even number， two， two， four， six， eight， ten， 这些都是 even number， 对不对？对。哎，还没有弄完，好啦。那现在妈妈再问你一遍中文，哪些数字是 even number， 是双数？二四六八十。那我问你，那二十呢？二十六八十。那二十呢？十二是双数还是单数？十二。双数。对，十四呢？双数。因为它后面是四，对不对？只要它的后面是二四六八十的，都是双数。那你会了吗？宝宝，那你看你这样子从一到一千的双数你都会了耶，对不对？妈妈现在在问你，是不是只要它的后面是二四六八十，就是零，都是什么数？双数。好，那我现在问你一个很难的哦，我先问你一个很难的哦。十八。双数。好吧，再问你一个很难的哦。五十。双数。好，再问你一个。七十八，三十五，这个你都会啊。那问你，一百，一百，三十五。对了，一百，因为它后面是一个零，对不对？一百是一个，好棒。我问你更难的哦，两百四十六，哇，你怎么都会啊，这么厉害。那我再问你一个，我看要问几百呢？双数。我都还没问你就说双数，为什么？
因为我知道你要说双数啊。因为你只会双数啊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们现在来教你单数了，好不好？来，一是单数，对不对？好了，那宝宝，二变成多少数？二。二是变成，刚刚一是单数，对不对？现在变成什么数了？两数。双，双数。一双写变，两个变成双数，对不对？那你看现在是几个？三个。是单数还是双数？单数，双数。是单数，为什么是单数呢，宝宝？我知道。因为你分成两个了以后，它还多出来一个。宝宝，哎，宝宝，妈妈在教你。妈妈把这个丢掉了哈，先收到旁边，待会再玩。等你会了这个再玩。宝宝，来，妈妈现在在教你啊，宝宝。来，一个是单数，对不对？两个是双数，三个呢，就变成单数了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看，因为我把这一个、这个、这两个可以在一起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有一个没有在一起？每一次有多一个，就变成了单数，这样懂吗？好了，那现在是三个，四个是双数还是单数？单数。四个双数。哎，不要动，宝宝，妈妈在教你，这样子捣蛋。那现在五是单数还是双数？单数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多一个，对不对？六呢？双数。双数。单数。双数六，它都可以两个两个在一起，对不对？好了，现在几个了？单数。现在总共几个了？一二三四五六七。七个是单数还是双数？单数。很好，来再加一个呢？双数。总共几个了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好，现在呢几个？单数。几个是单数？一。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那现在呢？双数。好，妈妈先问你。十个。对，十个，好，来，等一停，不要动，宝宝，来，我们先从前面开始来，宝宝。你看，电话怎么了？没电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妈妈现在教你了，宝宝来。一是单数吗？快点来，这里，宝宝，看这里，多少？单数。一，对不对？这是几个？二。这样几个？三数。哈？三个。三个是什么数？双数。什么是双数来，宝宝？单数。现在是几？是单数。来，宝宝，几是单数？几是单数？像这里有三个是单数，对不对？好了，这样子是几个？四个。这样有几个？四个，然后多一个，总共有五个。五个，五个是单数还是双数？单数。好了，那现在有几个？又加两个，五个再加两个，这样有几个了？你数这样有几个？七是单数还是双数？七是单数还是双数？双数。七。单。为什么单数？你告诉我。多出来一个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七个是单数。那现在呢？再加两个，变成九个。九个是单数还是双数？是单数。单数，所以是。多少跟多少是单数？妈妈现在问给你哦，来跟我说，一三五七九，十以内是什么是单数？一三五七九，再说一遍来。一三五七九，看这里，一三五七九，对，叫做一共叫 odd number，odd number 是 one three five，再跳。nine five 跳一个。six five six seven 对 five 下面是 seven 下面是 seven, 再加跳一个 ten seven 然后是 nine no